Hello，Hello，hello。 小智哥，。他们选一个人同行，什么意思？意思就是你们两个都掉到海里，要救谁的意思啊？哦，救妈妈，我有游泳。救妈妈，又是这种自杀的题。选一个，你就选老婆啊。啊，我知道了，那就全部都待在这里就好啦，哪来都不用去啊，大家也不用出门啊。 这样为难吧？来，肯定，怎么可能放下你一个人在这边呢？我告诉你，这个是一个问题的漏洞。哦，还可以这样？对，小智，我们在唱 KTV。 哇，你们这么好的、啊？对啊，小智，你可以唱一首你自己的歌，让他们满足一下。你也可以拒绝，<笑>但是那个你拒绝了，我想现场的嘉航跟我老公会心碎的。最主要是尾款，可能他们不会付的。<笑>一起唱啦，好不好？一起唱。 好，你唱什么歌？你的，我要听星云。星云啊，谁的歌？星云，那个任贤齐啊。林志炫。哦。林志炫。星云是林志炫的，不是林志颖。不是他的，是他的。星云是你的歌。星云是我的歌啊，你知道，你还说任贤齐。<笑><笑> 那个，麻烦拿我的耳返过来，我可以对嘴吗？<笑>没有耳返，我用对嘴的好不好？这也活久见了，林志颖在我们面前对嘴。<笑>真的在对嘴啊！<笑>好难啊，为什么要这么难为他？<笑>我要告诉天上的风。 轻轻吹散我心中的雨。我好害羞啊，小智哥。好的，别说了，我要听他唱。听他唱。风吹云散，你我两分明。露珠挂成我的心情。你看，你的歌还是影响了好多人，他从头会唱到尾。 不，等一下，你的歌也影响了我。我听你的歌长大的。不要这样好不好？我的卡拉真的找不到了。你们玩开心一点哦。干杯！还有妈妈，身体健康，你们有玩的开心。干杯！干杯！干杯！下。拜拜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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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